这是小鸟最绝望的时刻，一群蚂蚁正在不停地撕咬它们。面对一群疯狂的袭击，两只小家伙显然没有半点还手之力，只能不停地扭动身体，试图将它们一一甩掉。可现实就是这么残酷，任凭它们怎么努力，也始终无法做到。幸亏鸟妈妈回来得早，看着眼前的这一幕，鸟妈妈也陷入了崩溃，赶紧将食物丢到了一旁。眼看自己年幼的孩子被折磨得不成样子，鸟妈妈是气不打一处来，拼命地向蚂蚁啄去，誓死也要将它们全部消灭。看着孩子痛苦的表情，鸟妈妈也不由得加快了速度，可她也不敢太用力，生怕一不小心就伤到了幼鸟。眼看蚂蚁越来越多，鸟妈妈顿时焦急万分，即便自己身上也有蚂蚁，也只是简单的处理一下，随后又快速地帮孩子清理着身上的蚂蚁。可双拳终究难敌四手，鸟妈妈很快就挡不住了，于是立刻去叫外出打工的鸟爸爸。得知孩子的处境，鸟爸爸火急火燎地赶了回来，对着巢里的蚂蚁就是一顿猛啄，但很快自己身上也爬有蚂蚁，不得已才跳到一旁清理。鸟妈妈则是站在了树枝下面，想尝试将蚂蚁的来源切断，可一番观察始终没有找到源头。此时的蚂蚁还在源源不断地涌入，鸟爸爸丝毫不敢停歇，速度明显加快了许多。鸟妈妈也在一旁辅助，奋力地切断着外围的蚂蚁。可以说夫妻俩为了孩子的安全简直是不留余力，丝毫没有要停嘴的意思。或许只有为人父母才能体会到他们此刻的心情。好在经过夫妻俩坚持不懈的努力，蚂蚁终于少了许多，小家伙也不再痛苦的挣扎。可他们也丝毫不敢大意，继续认真地清理着剩下的蚂蚁。没有了蚂蚁的侵袭，小家伙终于可以安心地入睡了。经历过这次劫难，鸟妈妈一刻都不敢离开，而鸟爸爸也顾不上休息，很快就从野外找来了食物喂养孩子。不得不说，父母的爱真伟大，他们不分种族，为了自己的孩子什么都愿意付出。最后让我们一起为这份伟大的爱点赞。